中国最顶级的餐厅在哪里？上海、北京、广州。事实上，在竞争如此激烈的市场上生存下来，不管是顶级餐厅还是街头小店，相信都有他们的独到之处。顶级是一个很宽泛的形容词，背景、环境、服务、出品，每一样有过人之处都可称得上顶级。你心中最顶级的餐厅是哪一家？欢迎推荐哦。一、中国国家会议中心，亚洲最大的厨房。中国国家会议中心，这里不仅仅打造中国最顶级的饭局，还肩负着国家的荣誉。作为国际先进场馆中的一员，国家会议中心可同时为10,000人提供不同形式的餐饮服务。6700平方米的厨房区域，主厨房面积4000平方米，中西合璧是国家会议中心的风格。行政总厨来自法国，有着近30年餐饮工作经验。中餐厨师长潜心研究厨艺28年，尤其擅长宫廷御膳。宴会厨师长20年丰富的会展餐饮出品经验，几百名有着国际品牌酒店、会展中心餐饮服务工作经验的员工。中法高厨联手推出融入中西文化的各色美食和多种服务形式。二、天津利顺德大饭店。利顺德三字源于孟子教训儒家子弟为人之道的格言利顺以德。利顺德大饭店创设于1863年，它是天津开埠通商的产物，所以一直以传为标示，沿用至今。天津利顺德大饭店是中国唯一一家拥有专属博物馆的豪华酒店，它的光辉履历使得利顺德成为中国历史最悠久的酒店，被华夏第一店享誉海内外。利顺德于2011年9月3日接待了世界旅游组织秘书长塔勒布·瑞法先生，他的题词是全世界的人都应该来参观这家酒店。利顺德到底牛在哪里？它是我国第一家涉外饭店，在长达一个半世纪的历史长河中，利顺德成为近代风云际会、中外名人荟萃之地。在百余年间，饭店发生了许多重要历史事件，许多历史名人也曾下榻于此。饭店管理当局将名人曾住过的房间公修为名人景点套房。100多年来，利顺德一直是政治、经济、外交和各种社交活动的集结地，堪称中国近代史的缩影。利顺德也是中国唯一拥有专属博物馆的酒店，拥有3000多件文物和展品，诉说着苦难中国近代史的沧桑传奇。这里有慈禧赐予饭店早期股东的一品顶戴花翎，溥仪欣赏音乐的留声机，宋庆龄弹奏过的钢琴，藏传佛教的西式金佛，意大利文艺复兴时期的雕花长椅等丰富文物，这些都是中国近代历史的印记。如果说利顺德像一本历史书，那么它也是一部色香味俱全的历史书。因为在这里你会发现，历史名人不仅爱美物，也爱美食。芙蓉泰国和虾仁是梅兰芳大师的必点菜，艺术家最爱小清新，金牌散香骨和鬼马牛柳专属孙中山先生，看来先生也是无肉不欢的重口味啊。三、北京洋房11号利家菜。其实最响的名字叫洋房11号，特别是在国外很牛。利家菜位于北京后海边的洋房胡同，跟口碑传遍世界的盛名相比，这里简陋的简直是丧心病狂，没有任何招牌，只是在院门边能勉强便认出一行歪歪扭扭的红字洋房11号。而且这家饭馆就只有一个房间，不让零点，只有套餐，套餐价格在每位298至2800加，此外加收10%服务费，必须提前预定，定不定得到还要看运气。最初每天对外只做一桌菜，只供10来个人吃，现在另辟一个偏房，加了2小桌，但一晚上也最多够20个人吃。美国的一本畅销书《一生要做的1000件事》中这样写道：如果你一生要做1000件事，其中一件事就是要到利家菜馆去吃饭。菜馆创办人利善林老先生的祖父利顺庆是慈禧当政时的内务副大臣，官至都统、正二品，管理的部门之一便有御膳房。时间久了，利顺庆对宫廷菜就有了一些了解。1908年利顺庆离开了宫廷，依照自己的记忆将这些菜谱写了下来，成为利家的传家宝，也成就了日后的利家菜。小店没名，门脸极小，墙皮也剥落得厉害，大家只知道后海边洋房胡同11号，找半天也找不到。后来还是末代皇帝溥仪的弟弟溥杰给写了块利家菜的招牌挂在墙上，一直用到现在。因为地方偏僻，价钱不菲，很长一段时间里来这里的客人并不多。直到有一天，店里来了一个老外，英国大使伊文斯，吃过了利家菜，伊文斯赞不绝口。从此店里的老外突然多了起来，基本上都是各个国家的大使。再后来，克林顿来了，比尔盖茨来了，冰岛总统来了，金庸来了，张国荣来了，利家菜从此接待了数不清的名人。
如今，利家菜的门店甚至开往世界各地，并且在日本的门店于2008年被评为米其林二星。四、北京梅府家印记得曾读过一位网友写下的不愿离开北京城的45个理由，其中第24条提到梅府家宴，可以吃到梅兰芳先生生前吃过的四家菜。梅府家宴位于北京后海附近的一个小胡同里，原是清朝一个贝勒爷的私宅，幽静的院子，古老的枣树，梅兰芳老先生用过的餐具、戏服、照相机等等的摆设，让人感觉像是走进了老先生的艺术博物馆，每一样都浸透着国粹大师梅兰芳先生的神韵。既然号称家宴，当然你是没法点菜的，你只需在电话定位时告诉管家你的人均消费金额，管家便根据季节、时令、用餐标准搭配出一桌包含荤素、冷热、汤羹、甜品的梅氏家宴来。据说梅先生当年四家菜600多道，讲究养颜、精英、抗健、止胖。特色菜品有鸳鸯鸡粥，用文火将鸡肉熬制48小时，直至鸡肉烂成粥蓉状，再根据不同的时令选择不同的蔬菜，调入菜汁，做成一白一绿的太极图状，口味清淡、爽口，是当年梅先生登台演出前必用之食。核桃烙，核桃红枣细心烹制，核桃混合红枣香盘旋回生，短腔浓情化不开，一勺之后便不愿放下，难受最后一滴，烧制桂鱼，为避免刺破喉咙而专门研制，先用文火温水将桂鱼捉出，然后挑出鱼刺切成鱼片，将鱼片码成鱼形，再浇汤汁，做法复杂却味道鲜美。此外还有梅家烤鸭、炭烧玉环虾、雪菜火丝蒸鲈鱼、同轩一品蒸肉等。五、北京钓鱼台国宾馆。钓鱼台国宾馆坐落于北京海淀区愚园潭东侧，据悉清代的张宗皇帝完颜曾在此筑台垂钓，因此得名钓鱼台，算起来至今已有800余年历史。后来清朝乾隆皇帝敕命疏浚愚园潭，并在此兴建行宫，将钓鱼台纳为皇家园林，并亲笔题写了钓鱼台三个字。1958年起，政府决定将钓鱼台扩建为国宾馆，用作来访国宾的下榻及会晤会议场所，于是钓鱼台的名字成了中国国宾馆的代名词。据悉钓鱼台国宾馆的菜系博采国内八大菜系之长，也广纳世界各国菜肴，至今上至宫廷肴馔谱录，下采民间风味小吃，外籍各国元首口味习俗，构成了钓鱼台国宾馆菜肴清鲜淡雅、醇和隽永的特有风味，曾经被某位大佬评价为精华盛记钓鱼台。九州金翠宴国宾，每一道看似简单的菜品入口之后，就会立刻感觉到它的细腻与清淡，绝对是经过了多道复杂的工序才能达到此种程度。需要注意的是，钓鱼台餐厅和钓鱼台国宾馆是两个地方，钓鱼台宾馆餐厅需要在空档期才接受外部宾客，需要提前预定并支付餐费一半作为定金。就餐期间，服务人员会认真介绍钓鱼台国宾馆的历史文化以及每道菜的做法和典故，给人的感觉是热情、亲切、平和、端庄的，让客人如沐春风。六、北京陈府宴。北京市西城区南长街38号一座优雅的小四合院就是陈府宴的所在地。陈府宴由毛爷爷的御用厨师长城汝明及其陈府团队所创立，迈进这个长安街上无门牌的四合院，问这里做什么菜，答国宴，吃国宴要的是伟人体验，真是的对，只有亲历过才复制得出。真正的国宴在制定菜谱时，会尽可能全面了解宾客的生活习惯和忌讳、口味嗜好以及年龄和身体状况，原料对产地、季节、质地和大小都严加要求，如山东的对虾和加急鱼，河北张家口的绵羊，福建的龙虾，山东乐陵的金丝小枣，甘肃的大枸杞子。国宴一般晚上举行，进行一个半小时左右，宾客入座前就摆好冷盘，每人4-5种冷菜，荤素皆有，然后上汤上热菜，先三荤后一素，一道一道上，最后上甜点。中西合璧的元帅虾卷最有故事，他曾是蒙哥马利1961再度访华时陈汝明的作品，虾不打胶而用刀拍，为的是保留颗粒真实感，切开流出奶油酸黄瓜酱的俄式风味，暗示了陈汝明当年出道的地方天津的俄餐厅。现今陈府宴选用的四头虾来自渤海湾，又是陈汝明的家乡，不用酱油的红烧肉，这才是毛氏红烧肉的正经做法，以精选特供原料，不再添加酱油佐料，口感好，亮度佳，这也是陈府宴的正宗所在。养生银菊汤，这是陈府宴内一道最具特色的汤品，选用5年左右的老鸡吊汤，清汤后汤如茶水，口感留香，一块豆腐纵横各切108刀，深浅一致，粗细一致，置入汤中有如一朵银菊绽放，充分展示了陈府宴厨师们的精湛手艺。
其108刀更有一个意义，数字里面一加八等于九，在古代九是个皇家御用的数字。七，杭州紫轩解香楼，杭城民间有云，住在四季，吃在紫轩。解香楼是紫轩度假村的一部分，后者由静卧山林水边七幢仿古民居组成，有着宋代山水画的悠然意境。餐厅解香楼则有点古典的韵味。三层构造，一楼的大厅大块的青褐色的瓷砖，加上仿古的青砖墙，过道的尽头暗青的浮雕佛像，处处洋溢低调的华丽。解香楼自2008年起至今，连续八年荣获美食与美酒杂志主办评选的中国最佳餐厅之一，2015年度全国最佳餐厅目标之选。解香楼更是获封浙江省唯一年度最佳中餐厅荣誉。在解香楼古雅的氛围中，享受尊贵的服务和厨师团队精心烹饪的美味，一呼一吸之间顿觉生活之美好。为了怀念旧日好时光，复古老味道也一展新面目出炉。野菜石榴鲜菌烩，清鲜细润，虽是野菜菌菇之烩，滋味却很鲜润，不见野菜之寡淡。古法秘制脆皮婆餐，婆餐是很不讨巧的海参，这道菜的制作让我吃到了很好味的婆餐，汤汁香浓，婆餐的脆皮有了滋味，脆脆的外皮和软糯的内里形成了很好的咀嚼对比，汤汁的香气和外皮的滋味在咀嚼中很好的融汇到一起。江南文火小牛肉，用的是进口曲古红标牛小排，用江南的传统烧法，加入了绍酒和本地大坛酱油，文火慢炖，肉质自然细腻。八，香港龙井轩全球屈指可数的几家米其林三星中餐馆之一，位于四季酒店四楼，有点小，门面也很低调，甚至空间的设计也无什么出众之处，唯有一面临海的大窗，使餐厅在香港这个高楼林立等市显得有点难得。然而龙井轩却能吸引来众多熟客，这些人是真正的食客，只为美味而来。龙井轩每天提供早午晚三餐美馔，128个座位夜夜爆满。米其林是这样介绍龙井轩的，食材素质是最高的，特别是新鲜味美的海鲜，所有菜式都经过精雕细琢，卖相吸引，服务团队非常专业，虚心自豪地向食客介绍各款菜式，一个真正稳固的厨房团队，全来优秀的领导和良好的合作精神。中餐行政总厨陈恩德，龙井轩完全是值得打飞的前去品味的一家店。行政总厨陈恩德师傅也是香港首位荣获三星中餐评级的华裔厨师。九，香港福林饭店，1977年开业的福林饭店是城中最为著名，同时也可能是最昂贵的餐厅。尽管你单单看他的饭厅可能不会意识到这点，因为这个饭厅看上去就像是1992年的乡村俱乐部餐厅。富林饭店由冠称世界御厨的杨冠义先生创办，以阿姨鲍鱼驰名中外，是香港著名富豪级食府。享誉全球美食界的杨冠义先生已经90高龄了，香港人都亲切地称呼他阿姨。一个精心研制的爆餐、赤度等高级菜肴为他打响知名度，而且经过多年的钻研，阿姨鲍鱼已成为富林饭店的镇店名菜。中国人优秀的烹饪传统，譬如瓦煲、风炉、木炭，以及用排骨、老鸡汤等，在这里都得到了沿用。炊具必用瓦煲，火必用炭火，除以排骨、老鸡熬成上汤来调味外，不加其他调味品。至于火候则凭经验来掌握，爆鲍鱼的时间一般都长达十几个小时以上。富林酒家制作的鲍鱼个个完好无损，犹如油煎的鸡蛋，中间裸露着一个金色的肉丸，真是人为颜色，味美色鲜，让人品后回味无穷。厨房中端出的其他菜肴也同样烹饪精美，风味醇厚，有几道菜肴就是用鲍鱼炙烧成的。本文由初音美食编辑，未经授权禁止转载，欢迎分享到朋友圈。初音美食，您的支持就是我们前进的最大动力。按住下图关注小编盘点全球顶级食材，探索珍奇饕餮盛宴。